客が選んでね。当然的，没有吧？对对。当然的，泰国当然没有当然的吧？台湾版本有哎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当然的，当然的，为何你帮过去呢？最近有万圣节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呢，是月底吧？对，你们台湾人也是万圣节的时候喜欢 cosplay 吗？这样的习惯文化吗？喜欢 cosplay 吗？那还喜欢台湾也蛮喜欢 cosplay 的。对，日本人很热闹哎。对对对，日本人很喜欢的。对，我的话每天都穿 cosplay 哦。每天？对，是的。每天吗？是。真的？啊。那你常常穿什么 cosplay？ AKB48。变态啊你啊！36岁的欧吉桑，每天穿 AKB 的服装，可是里面不穿内裤。两个变态的，你在说什么？真的是变态耶！你幸福吗？没有了，怎么会幸福呢？然后我天天去西门町的 Game Center， 然后玩太鼓达人。啊，对。穿 AKB 服装的啊。怎么办呢？这个是我的兴趣。可以不要吗？今天呢，我想让大家看一下我的日常生活，所以那个不好意思，帮我唱一下，可以吗？我只唱歌就好。对。OK。好。那你也会太鼓达人。对，开始了。 OK， 好，开始。客が選んでね。从哪里开始吗？不要这个模仿吧。这个部分很重要。很重要。可以啊。学得很好，学得很好。要认真学音乐。太久了吧？你现在可以自己选歌哎。我的日常的生活是这样的。这个无所谓不啊。要给我麻烦好吗？不要给我麻烦啊。不好意思，你只有一个人吵死了。我吵吗？麻烦你们了，好，开始，好。AKB48 ヘビーランデーション。对。终于决定了。你在浪费时间吧？这 AKB 的 Heavy Rotation 吗？哦，很认真的。不好意思。OK。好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OK， 那3、2、1 ，I want you, I want you, I love you。頭の中ガンガン鳴ってるミュージック、ヘビーローテーション。你要打？太难了吧！现在打也没有意义啊。男生运动都结束了。男生运动？对呀，可以换音乐吗？可以啊，我随便的。不好意思，客が選んでね。大家现在可以看手机哦，浪费时间，不要。AKB48 ヘビーランデーション一样的歌呢。好了，随便的 ，OK 吗 ？OK。3、2、1 ，I want you, I need you, I love you。頭の中ガンガン鳴ってるミュージ
有吧？对对。当季呢？泰国当然没有当季的吧？台湾版本有啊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当季呢？当季呢？